一年一度的慕尼黑安全会议已经启动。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在会议开幕时致辞。与往年一样，组委会依照惯例提前发布了2024年慕尼黑安全报告，为大会的议程定下基调。今年的报告展现出了前所未有的悲观，认为世界面临陷入双输局面的风险。We must work based on justice, with renewed urgency and solidarity. There is always an opportunity to create a more inclusive, comprehensive and effective global order that works for everyone based on international law. A safer world and a bigger pie for all. 慕安会始于1963年，是国际战略与安全领域的重要年度论坛之一，也是各地高级防务问题官员及专家就当前国际社会面对的最迫切安全问题阐述立场、交换意见的重要平台。它曾是联邦德国与美国以及其他北约国家对话的平台，因此也被称作跨大西洋家庭聚会。依照惯例，慕安会在会议前都会发布2024年慕尼黑安全报告，提前定下西方国家希望在会上讨论的议程。今年的报告长达126页，分为8个章节。报告将双输定为主轴，警告称后冷战时代关于和平稳定和经济发展的乐观主义已经消散，世界正面临陷入双输局面的风险。报告认为，在地缘政治紧张加剧和经济不确定性上升的情况下，许多国家不再关注全球合作的整体利益，而是越发担心自己的相对收益少于其他国家。由此产生的双输趋势已经出现在诸多领域，并席卷了各个地区。深圳卫视注意到，自2020年以来，慕安会报告都传递出阵阵寒意，今年的悲观情绪更是升至顶峰。分析认为，这反映出西方，特别是欧洲社会对于当前国际形势和变化的焦虑，对西方地位下降的焦虑，而这局面很大程度源于部分西方国家自身的政策立场。与2023年的报告相比，今年的报告更加聚焦地区热点问题。报告专门设立3个章节，关注东欧、印太以及中东局势，因此外界普遍预计乌克兰危机、巴以冲突等将是今年会议讨论的重点。此外，全球南方也是报告中的高频词。报告提到，世界经济的分裂会带来巨大的代价，特别是会增加低收入国家的负担。对很多全球南方国家，尤其是非洲国家，和平红利从未兑现。从他们的视角来看，西方强调所谓捍卫基于规则的秩序是虚伪的，旨在维护西方的主导地位。慕安会呢，它是欧洲色彩，但尽管是美国影响啊，它比较多的希望一些新的一些概念来引领这一年的一些关键问题的讨论。前些年他们有些后西方后真相，今年用了一个概念叫 lose lose 双输啊，这个很有意思。我突然想到了前些年欧美指责中国说双赢，是中国赢2次，我说现在双输是准备谁要输2次吗？我觉得今年它那个主题啊是更加广泛的。前些年刚才讲比较聚焦俄罗斯、俄乌冲突，今年它也没有完全聚焦中国，但是呢，处处离不开中国。值得一提的是，特朗普因素也备受关注。美国今年11月的总统选举曾被多家智库视为2024年最大风险点之一。今年的慕安会报告也6次提到特朗普，比德国总理舒尔茨出现的次数还要高。报告指出，共和党候选人在某种程度上就是零和心态的缩影，他们将反对国际秩序、抛弃北约等西方联盟，而这一切都指向了特朗普。特别是在俄乌冲突即将步入第3年之际，恰逢美国众议院暂停对乌克兰的军事援助，美国政坛可能出现的变化也进一步助长了欧洲的焦虑情绪。最新的画面显示，各国政要已经陆续抵达慕尼黑，其中也包括美国副总统哈里斯以及国务卿布林肯。哈里斯将于当地时间16号发表演说，强调美国履行全球领导者角色的重要性。事实上，每年的慕安会也被包括美国在内的西方国家视作宣示立场的重要平台。哈里斯在去年的演讲中就言辞激烈地谴责了俄罗斯。分析认为，今年哈里斯和布林肯旨在向盟友传递坚定支持他们的信号。This year is going to be an interesting contrast because obviously we know U.S. support for Ukraine looks to be wavering. Its unconditional support for Israel is under scrutiny because of the climbing civilian toll in Gaza. And of course, what's going to be top of mind for allies and adversaries alike that convene there is what role the United States is going to manage to play on the world stage after these elections in November.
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今年也将线下参会。今年的慕安会报告也着重就援乌疲劳发出警告。报告显示，俄乌冲突在各国安全风险中的重要性显著下降。相较于去年调查中7国集团国家民众将俄罗斯作为首要风险，今年仅有英国和日本受调民众持类似观点，而德国民众则将其列为排名第7，意大利将其列为排名第12的安全风险。与往年不同的是，去年中东局势陡然升级，以色列与哈马斯之间的冲突毫无平息态势。今年的慕安会将聚焦巴以双方的政府高层。据悉，以色列总统赫尔佐格和巴勒斯坦总理阿什提耶都将出席会议，不过目前尚不清楚双方是否举行会晤。不过，在世界同时面对俄乌冲突和巴以冲突双重安全挑战的背景下，慕安会组织方却拒绝邀请俄罗斯和伊朗代表参加。有批评指出，慕安会正成为一个自娱自乐的回音室。分析认为，慕安会作为西方国家宣示立场的重要平台，它所提出的风险挑战以及解决问题的途径仍然充满偏见。虽然西方国家认识到联合博弈的威胁，但以意识形态划线、拉价值观同盟这样的拉帮结派思维仍是他们提出的药方，而这解决不了全球面临的危机。不过，随着中国的影响力不断提升，今年的慕安会也能看到不少中国学者的身影。外界也期待中方能够为大会提供更多视角，为共同应对全球性挑战发出中国声音。比如说俄乌冲突，这个中国人当然我们有我们的一些智慧，但是欧洲人他呢毕竟是当时某种程度上是发生在欧洲的，有非常复杂历史深刻的原因，所以我觉得中国式的智慧和欧洲式的这样一个所谓的规范性的力量结合，最终可能寻求一个问题的解决，而不是像美国人不断的在拱火。所以我觉得中欧合作作为两大文明、两大市场、两大力量对于全球化、全球和平与繁荣是非常关键的。近年，美西方一些政客在推动所谓对华去风险，但慕安会前，德国报告显示，该国去年对华投资逆势创下历史新高。但对于欧洲对中国的拧巴心态，您在慕安会现场有何观察呢？的确，我觉得今年慕安会应该说是在一个特殊的背景下举行的。现在一方面呢，一些西方国家呢主张要对中国搞所谓的去风险。当然这个所谓的去风险呢，是在他们基于要维护他们的经济安全这个角度提出的。尤其是我们看到，无论是美国还是欧洲，而且在今年呢都加紧了这个所谓去风险步伐，而且还提出了一些具体的领域和措施。在这个背景下我们看到这次围绕着所谓的地缘经济和地缘政治的关系问题，围绕着这个去风险的问题，围绕着供应链、产业链安全以及这个投资审查等等一系列问题的讨论呢，应该说在慕安会的议程中呢占据了很大的份额。今天上午呢，我刚刚参加了一个早餐讨论，这个主题呢也就是这个在新的形势下，地缘经济合作如何推进，然后尤其是欧洲如何摆脱它目前面临的这种所谓困境，也就是欧洲夹在这个中美两个大的经济体之间，如何呢既要去进行合作，进行必要的合作，但是同时呢又要去所谓的推行去风险，来确保说它的这个经济安全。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现在在相关的一些讨论中现在欧洲方面这种矛盾的心态呢表现得非常突出。因为一方面呢，从理性上来说，他们不得不承认，这个所谓的去风险，如果推行到一个极端的这个方向的话，毫无疑问会极大的损害欧洲的经济利益。而且我们知道，欧洲的经济利益和它的政治和社会的稳定是密切相关的。尤其是今年，欧洲又面临着这个一系列的选举尤其是6月份的欧洲议会选举。如果在经济上，欧洲不能获得一个稳定的复苏的条件，那显然它的政治变化，包括它的社会稳定都会成问题。但是同时呢，受到美国的一些影响，受到目前欧洲一些舆论去渲染所谓的来自中国的经济风险等等这样一些影响，现在欧洲呢在政策上呢又想表现出一种姿态又想表现出说他希望在中美博弈的框架下呢，他能够有一种更独立的这个空间甚至呢试图去更新他的所谓的经济伙伴关系的框架等等。我想这一次慕安会的背景下，有关去风险的问题，我们看到这次呢，因为有多方的参与，而且我也相信有这个中国学者和代表的参与，可以进一步帮助欧洲去准确全面的认识它目前在地缘经济合作中所处的位置，而且要让它
要帮助欧洲更明确地意识到，其实来自一个政治上更不确定的美国的经济风险要远比其他经济体有可能给欧洲经济造成的风险要大得多。本次慕安会的官方报告主题为双输，那您觉得为何以欧洲的视角来看会是这样一个感受呢？这次慕安会提供的年度报告有一个比较醒目的标题就是双输，当然他打了一个问号了。我想这实际上反映出近些年来主要从欧洲的视角对它当前的这个处境，对目前国际和地区形势变化的一系列的后果进行了一种反思。我们看到，根据这个报告的主要内容它的逻辑呢是认为，经过近几年的政策实践，其实呢给欧洲呢造成了很多两难的困境。比如说，一方面欧洲现在意识到说，越来越多的国家或者经济体更多的是把这个所谓利益的这个计算呢，给它放在说所谓的相对收益上。也就是说，相对于其他的经济体或者说行为体，欧洲呢想赢得更多，但是同时呢，这样一些做法，比如说包括过度的这个经济规则，包括像地缘政治转型，这样一些政策变化，其实从长远来说呢，是在不断的破坏有可能给全球经济、给世界和平提供公共产品带来共同利益的这样一种绝对收益。因此呢，我们看到这次慕安会的报告还强调说，正是基于这样的双输的困境，现在无论是欧洲国家也包括这个所谓的七国集团国家，现在都感觉到这个悲观的情绪呢在不断的上升。面对在未来世界的这个格局中，西方还能不能保持所谓的中心地位，现在产生了很大的质疑。我想这种所谓的危机感或者说这种对于目前困境的反思，其实一直在近些年的慕安会的报告中呢有所体现。只不过这一次呢，我想欧洲方面呢是想通过这个报告提出一些系统性的思考，而且呢他们也急于找到一些解决方案。但是根据这个报告的一些这个出发点，也根据最近一段时间我们参加的一些和西方学者的交流，我感觉现在欧洲方面在部分正确的指出了问题的同时，他现在还没有找到一个正确的答案和出路。一定程度上呢，他们现在还想回到一个传统的套路上去，比如说仍然强调和美国的所谓合作，来应对来自非西方国家、来自所谓全球南方国家的挑战等等。所以我想，今年的慕安会报告提出双输这个问题，可以说是他准确的指出了问题，但是到目前为止，我觉得欧洲还没有找到正确的答案。